Hello， 收看视频之前记得先点赞。OK， 你好尬。好了，我们这一期视频的主题呢，来深圳挑我们要在深圳住的房子。我觉得长话短说，我们先聊一下我们对房子的要求。因为工作原因，我要来深圳，然后刘子他愿意跟我一起来陪打工。然后对，我们就决定后面的2年左右的时间可能会在深圳这边度过。说完为什么搬家，就是我们租房的预算，这个很关键嘛。我们预算我们现在拉齐了吗？咱俩？你的心理预期是多少？你说，你先说。8000到我是7000到1万。对，但我不知道，如果我看到一个12000巨好的房子，我可能会算了。OK， 我们的要求，你对房子一定要有的要求，你有想法吗？朝向吧，不要朝北。铁定不朝北。肯定不能朝北啊！朝北的房子怎么住？我没有住过朝北的房子，所以我没概念，所以我目前还觉得这个不算特别首要的。朝北1年4季都看不到阳光。OK， 那咱来一个朝南的。第2个要求，我其实在刘子来之前，我看了一个老小区，我就是深圳巨老的小区，我们就不要了。我觉得因为深圳的优势就在于它的楼很多高楼层的楼嘛，你的城市景观还 OK。如果你要住低楼层的话，其实不是特别舒服。算是同一个要求吧，不要老小区，不要楼梯房。对，而且这边还有那种8层楼，还是爬楼梯的，我看到。对，我那天爬了一个5楼的，我觉得不行。还有吗？你装修干净点，装修起码不要有特别老旧、无法改造的瓷砖啊，很丑的地方，以及最好地板就是木地板。对，木地板、白墙、户型好一点， Yes， 其他其实没什么要求。有用心。租房渠道，就是我们这次租房就是从哪儿找的中介嘛。其实早年间我们俩租房。当时是会在豆瓣上，但是目前的经验来看，豆瓣上的预算大部分是在5000上下的。我们这一次从小红书找了一些中介，还有哪儿？自如，其实都是小红书上找来的。后来发现加上这些中介，其实也都是机构的中介公司，比如链家、贝壳找房，其实链家就属于贝壳找房。OK， 还有自如，对，不知道最后到底会租到哪些，而且他们的政策不太一样。比如自如，他就说要收10%的服务费，每个月要收%。对，但是他没有中介费，就很复杂。但是你有企业优惠，所以我觉得主要先看一下房子吧，然后大家也可以帮我们挑一下。虽然发出这个视频的时候，我们肯定已经抉择好租哪个了，就是我们现在住的房子也可以跟大家讲讲。上海90几年建成的老公房，没有厅，只有1室，但是装修很干净了，所以算是一个套内，外面加厨房和浴室，厨房、浴室、卧室。对，然后房租是接近5、6千米。目前因为房租前面一直是刘子一个人交的，所以这是我们俩有吗？你不是也交了？才交没多久嘛。然后也是我们俩第一次把预算放到一起租房，所以这次就想选一个比之前预算高一点的，住着更舒服点。然后后来发现深圳的房子跟上海的租房市场，这个你来点评一下。便宜一点的，但是性价比没有上海高。上海很多都是那种洋房啊，像深圳的话，感觉就是来打工的。对，深圳就是公寓、白领，这种感觉更强烈一点。OK， 那大概就聊这么多。对，然后我们现在去看第一套房子。首先，第一套房我真的是一来就看中了，因为客厅很大，采光很好，而且所有的家具都是非常基础的日系的风格，非常便于你后期的 DIY。整个房子是一个3房，然后厨房也非常敞亮，也符合我的预期。可能浴室会有一点小，但我觉得还好。虽然是一个3房，利用率不会那么高，但是留一个客卧和一个书房应该也不是特别大的问题。但是这个房子的问题在哪儿呢？就是它是一个临街的房子，噪音比较大，房东还做了隔音玻璃的处理，但是效果不是特别好。然后除此之外呢，物业比较糟糕，因为它是一个老小区，楼道也非常的破旧。但是这套3房只要10900，原价是16000块钱，因为春节前就打折嘛，加上这个房子也不收中介费，所以我们真的纠结了很久。而且它的地段离我上班的地铁只要2站，所以真的很心动。第2套房子呢，也是我非常喜欢的一套，就是氛围比较好，而且小区的绿化做得很好，整体的社区环境也比较安静，加上它的装修风格也是跟上一套一样比较统一，所以我觉得后期在打理都比较省心。以及这套房子户外的这个阳台可利用率是非常高的，因为这个阳台我觉得可能比客厅还要大，就非常适合养大狗啊、养金毛啊，稍微给地面做一些处理就可以利用起来了。
但这套房子比较致命的缺点是，它是一个1房，卧室呢又比较小，完全没有放另一个书桌的空间，所以呢，如果你要是想处理工作或者在家剪视频的话，几乎是不可能。所以我们当时也是纠结了很久。然后另一点就是，其实上班不是特别方便。这个小区叫花园城，离地铁站不是特别近，但是价格可以跟大家说，当时我们是春节前看的，一套房子大概报价是8600块钱。大家觉得这个价格性价比怎么样呢？刚刚的2套算是比较典型的重新改造硬装的小区房，那下面这2套其实就是公寓房了。第一个小区呢是润府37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其实小区的物业和规划还是比较整洁的。但是进到房间之后呢，其实我就觉得，如果是12000一个月的话，这个户型其实还是偏小的，而且他们的家具和配饰，我觉得没有那么的好看。我如果真的住进来，我一定会换的。卧室也不是特别大，但是采光还不错，景观也是不错的。但是考虑到价钱跟9000档的房子还是差了3000块钱，以及这个是一个非常小的1房，同样没有办公空间，所以我们还是暂时弃了这个选项。然后第2套公寓呢叫前海东岸，这个位置就比较偏了，周边的配套也差一些，上班通勤也不是很方便。但是它内置了一个健身房，其实设备还不错，但是主要还是要看一下房子嘛。可以看到这个物业管理的还不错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客厅也是相对比较狭窄的，而且我不喜欢他们这个窗户有栏杆，加上上面又有一块遮挡物，以及他们的卧室其实也比较小，也是一个1房。那除此之外呢，其实整个房间的动线也不是很合理，进门就是厨房，然后整个浴室呢也会小一些，加上他们的价格不是特别透明啊，然后朝北的房间要1万多，我觉得这么偏的地段配套又一般，所以性价比也没有那么高。看完这2套公寓，我对公寓这个选项其实还是蛮失望的。